接下来我们进入到工作高手。在台上摆放着这么多造型各异的小人儿人偶啊，有坐着的，有站着的啊，还有小动物。哎，我觉得这个小动物的感觉特别像我们的潮汐，跟潮汐要是做一个隔空对比的话，我觉得会特别的好玩哈。各位企业家先猜一猜，我们要请出的这位工作高手是哪个领域的呢？做手办的，艺术圈的，幼儿园老师，橡皮泥。答错。面人儿。哎，你这个脑洞是咋开的？我觉得比面人还要再高级一点，糖人儿。泥巴的。泥巴。泥巴的接近。是面雕吗？用面做的。你要不要上来咬一口啊？别咬了，咬我跟你说，你肯定后悔。你猜的不对。做动画的吧，动画相关的。你是不是提前拿到了我？我没拿到，我没拿到。为什么？是因为刚才看到细节，他的所有的面部表情都非常的惟妙惟肖，所以他应该是跟动画相关，才能把表情抠成这样。虽然朱涛猜的七八不离九。但是呢，我们仍然要通过一段 VCR 来看看今天来到我们非你莫属舞台上的这位工作高手到底是哪个领域的高手。来，一起看大屏幕，预备，开始。既然咱们选择用普通话，那就得标准点。关键你这个普通话标不标准我们也不知道。我是咱厂唯一的广播员，你说我普通话标不标准？那你这个播音员不也是你爸爸给你安排的吗？我的普通话有别人质疑的份儿，有你质疑的份儿。我的广播员跟我爸是厂长一点关系都没有，我这完全凭借着自己的声音条件争取来的咱们全场唯一的播音员。我同意，我觉得光临的嗓音条件确实是咱们全场最好最标准的播音员，非你莫属。今天我们要请来的这位工作高手就是我们的这位定格动画工作者。来，让我们掌声请出霍立明先生，欢迎。霍老师您好。你好，欢迎来到非你莫属。刚才所有企业家里头就朱涛一下子猜对了。我是半个同行跟他，所以我比较了解。同行。因为我没有自己的动画，只不过我们是三维三 D 炫的，有二维化的。你这个是就是纯定格。对对对对对，这个很难，真的。我叫霍立明，来自黑龙江哈尔滨市。后来就是在前些年旅居江苏无锡，就开了一个定格动画的工作室，就是喜欢上这以后就自己做了个工作室。后来就是今年正好是10月份的时候就搬到天津来了。哟，来到我们天津了。对，也从事这个定格漫画吗？对，定格动画。这些称之为人偶对吗？对。那个盒子里摆放的都是些什么样的工具啊？这些都是这个人偶的嘴部表情替换。然后比方说我们要做一个呲牙的表情就把它换上就行了。可以拼吗？对对对，它是可以拼。表情包。对，这些是什么工艺，什么材质？是叫泥偶，它是可以活动的。比方说这对，这都可以动，全身都可以动。那它那个眼皮儿怎么动的呀？我看它就是眼睛上眼皮下眼皮那样。眼皮替换。对，替换。它用替换。比方说眼睛下来了，刚才那个动画里有一个大眼皮，眼皮下来了，那我用大小不同的眼皮接连替代它，眼睛就动了。哇，那这个要拍很长时间哦，就一个人讲一段话，各种不同的表情，对啊，不停的换。